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。王者荣耀里有非常多的美女英雄，要说其中最美丽的，那一个就要数嫦娥了。所以很多二次元爱好者小仙女们就开始 cosplay 嫦娥了。最近就有一个刚满13岁的少女 cos 了嫦娥的造型。我们从图片中很难发现她才13岁，因为她身上透露给我们一种非常成熟妩媚的气息。能 cos 出嫦娥的人肯定颜值都非常高，这位13岁的少女也是一个颜值少女，跟现在一些当红的主播相比，真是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她本人也回应非常喜欢嫦娥这个角色，这才用自己积攒下来的钱租用服装开始 cos 嫦娥。很多网友看完照片直呼，这个 cos 嫦娥的女孩也太美丽了吧，她看上去就像一位仙子一样，而且身上还散发着嫦娥独有的那种清冷的气质，仿佛她真的是从月亮上来的。他给我们传达的并不仅仅是外表上的嫦娥，他旁边的道具玉兔以及手上的月亮也都是美轮美奂。很多网友都说看到的图片里的兔子都感觉饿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